真相。不少人的日子过好拼，很拼，说的没错，这是可以说是个大 B 时代。像疫情关系，现在大家很多各种 MeTuber 横空出世。哦，听说最近好像 MeTuber 界慢慢的讲落寞，不知道什么原因。胡桃直播，哇，赴约 cosplay。什么？两万？跟他聊个天就要打两万，那还不穿他的标杆聊？现在第三章了，看结局该不会破百万吧？今天先这样，因为等下后面没办法直播了，关掉。